明，本人今年清明驾驶期间，造成台铁太鲁阁号408车次发生极为重大的交通事故，感致民众伤亡及社会上的关注，本人在此深表懊悔，并致上最诚意的歉意。本人一定会配合检调的调查及侦办，负起应有的责任。为太鲁阁号事故酿成重大伤亡，肇事人李义祥深深道歉。高等法院花莲分院考量李义祥有湮灭罪证逃亡之余，撤销花莲地院三号的交保裁定。我们可不可以先说明一下？谢谢谢谢，我们先跟当事人会谈。谢谢谢谢。我们准备什么样的攻防吗？谢谢谢谢。李义祥的辩护律师何俊贤对媒体表示无可奉告，而此案将发回花莲地方法院重新庭审。原视新闻 Jugo Dibruan 花莲市采访报道。